魏无羡一口咬在了自己舌头上，登时瞠目结舌，三步并作两步走过去，看看铺上马的整整齐齐的黄符，顿时一阵沉默。符上画着一个彪形大汉，右手鼓着肌肉，握着一把狼牙棒，面目狰狞，额上还开着第三只眼。最顶上用朱砂写了8个大字：夷陵老祖，百鬼不侵。金陵和蓝丝追跟过来，看见铺上摆得满满当当的符上面容清奇的夷陵老祖，又看看一边站着的魏无羡的脸色，金陵立刻笑了出来。蓝丝追尽力忍了一会儿，也撇过头去，轻轻笑起来。魏无羡恍惚了好一会儿，才回过神来，拿起一张夷陵老祖镇恶符，道：“你这不对，骗人的吧？”那铺主嘿了一声，道：“这位公子，钱可以乱花，话可不能乱讲。你有证据吗？”魏无羡理直气壮，夷陵老祖根本不长这样。谁不知道魏无羡是远近闻名的美男子？你这幅画的都是啥？怎么还拿狼牙棒的？鬼笛陈情呢？陈情此刻就在魏无羡腰间挂着。夷陵老祖魏无羡都死了10几年了，现在回归，当然与以往大不相同。魏无羡一惊，道：“你怎么，夷陵老祖回来了？”魏无羡回归一事，目前还是个秘密。这人是怎么知道的？金陵与蓝丝追俱是一惊，彼此对视一眼，也收敛了笑意，仔细听起来。那铺主点点头，小心翼翼看看四周，让他靠近些，低声说：“夷陵老祖魏无羡有翻山倒海之能，复活自然不在话下。”你怎么知道？魏无羡心惊胆战。那铺主把声音压得更低，神神秘秘地说：“小公子和我眼缘，我就与你一人说。”魏无羡跟着把身子压低了些：“我就是夷陵老祖转世。”夷陵老祖本人。金陵彻底憋不住了，背过身弯着腰哈哈大笑。蓝丝追一面拼命揪着金陵，叫他注意仪态，一面掐着自己，让自己收敛笑意。心惊胆战那么久，就等来这么一个回答。魏无羡哭笑不得，暗自松了一口气，面上故作惊讶，点头道：“原来如此。”他从腰间掏出钱来，说：“你这些我都要了。夷陵老祖身份如此尊贵，还是回乱葬岗好生歇息吧。”铺主大喜过望，贴心的给他找了一个纸袋装符。魏无羡乘机漫不经心地问道：“说来，听闻最近云平城不太太平？”铺主点头道：“是，公子瞧见那云平山了没？最近上去的一个都没下来。老祖知道些什么内情吗？”魏无羡一本正经：“我身份特殊，不便插手这种小事。听乡民说，这是挖了别人祖坟了。”哦。魏无羡挑眉。半月前，头一个上山那李二，下山时说自己找到了财宝，第二天带着家里3个兄弟上去，这不就再也没回来。他娘求爷爷告奶奶的请乡里其他人上去找，一个也没再回来过。这山咱们祖祖辈辈，他们祖祖辈辈守着的，哪来的一直没发现过的财宝？那不就是挖着别人祖坟了吗？这话说的也有几分道理。魏无羡点点头，面不改色地把符咒收进乾坤袖，接着问：“那您知道这山上有什么传说吗？好的坏的都行。我才来不久，不过夷陵老祖无所不知，人们传这山上住着一位神仙。我猜你要告诉我，你不知道这位神仙是谁了。”夷陵老祖无所不知。那人又重复一遍：“这位仙人号报山散人。”魏无羡手一抖，差点把符咒洒在地上。“谢谢您。”他发自心内地说：“您真厉害，有时间常上山看看您师祖吧。”说完，他把1块银子放在铺上，道：“不用找了，金陵，走。”3人离开铺子，金陵沿路走，一边继续笑得浑身发抖。魏无羡在他后脑勺轻轻拍了一下，叹了一口气，道：“跟中了毒似的，别笑了，得到什么有用的消息没？不要碰我的头。”金陵理理头发，摇摇头：“阿愿，你呢？”他看向蓝丝追，蓝丝追连忙清清喉咙，道：“云平山吃人从半月前开始，起因是李二找到的财宝。如果真的是挖了祖坟的话，只需把坟地整理好，也就能破山了。”魏无羡满意的点点头，对金陵说道：“学学人家丝追，就知道笑。”金陵不服气：“知道又如何？这种事哪怕不知道，我也能处理。万一碰到你不能处理的事呢？提前了解，
总比临时抓瞎要强。他推推金灵的肩膀，去，照着刚才这样，再去问几个人。他无意识地摩挲着指节，道：“我总觉得事情没有这么简单。据乡民所言，山上确实有一位神仙，无人曾见过，但这位仙人会指引迷途之人找到山泉，找到食物，带领他们走出森林。如果真有这样一位神仙，为何这次并未显灵？”天色渐晚，魏无羡看了一眼金陵和丝锥，道：“先找客栈落脚，等后半夜我们再去。现在好好休息。”云平城颇为繁华，几人走了一会儿，便遇到数位在路边笑脸相迎的店员。金陵皱着眉，不着痕迹地把凑到眼前恨不能直接拦住他们的店员推开，上前2步跟紧了魏无羡。